天了，哇，在这个科技空间里面啊，就是欣赏着节目，然后有这些科技的小伙伴陪着我们，真的是太开心了。是的，我们在这个空间里除了有我们的可爱的这些小伙伴，还有这些可爱的小伙伴，欢迎我们的言情，我们的洛洛，我们的赵赵，欢迎三位。是真的吧？不是人工智能、是真的。刚才我注意到他们已经一直在这个关注我们这个小动物了哈。其实这个是我们的叫电子狗，电子狗对不对？电子宠物，对，机器狗，机器狗。然后刚才刚上来的时候，这一只的名字叫做小影。它刚才突然一动的时候，还把那个洛洛和那个言奇吓一跳。洛洛，你喜欢小动物吗？特别喜欢，因为家里有几只小动物。哦，对，我们今天其实是有一个福利的游戏，对不对？是的，大家看到呢，其实我们有两只非常可爱的这个机器狗，一只叫做小蓝，一只叫小影。嗯，那他们身上呢，确实背了这个两个惊喜的红包。那他们要完成一个那个比赛，大家看到这儿呢，有个跑道哈，他们要完成这个障碍的折返跑。那谁赢了的话呢，我们就把那个。谁背上的狗狗身上的那个红包打开，送给我们的观众朋友，好不好？对，小蓝、小影，你们谁有什么绝活可以那个振奋一下士气的，让那个这个言奇哥哥、洛洛哥哥、赵尚哥哥给你们加加油，好不好？有没有什么表演？来，走，来，好，非常兴奋，好，那这样，这是小蓝，这是小影，言奇，你支持谁？我比较支持小蓝。小蓝是不是？你看小影已经，小影不敢笑。哎呦呦，你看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拍到了吗？这就是他的实力，我已经看出来了。好，那个洛洛呢？那我支持小影，小影要来一个。好，小影，哇，好，都很厉害。好，哎，问题是小蓝这边歇着了。好，来了。好，赵赵，你支持谁？我也支持小影。好，现在小影有两票。小蓝，老师，你支持谁？我先平衡一下。小蓝，我看好你，你加油好吗？爱你。哦，这最难的选择到我了。对、啊、因为我是裁判，我不投票。好，好了，所以呢，他们现在每个人身上背负了两票的这个加油票。对，所以小蓝跟小影好好加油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哎，听我的口令吗？往后退一点，往后退一点。哎，好，现在可以准备公平了啊！各就各位，哇，预备，开始，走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走吧，走，小影，哎，走错了，小蓝，小蓝，冲啊！加油，小蓝。要记得要绕障碍哦，小影加油啊！还可以，现在呢，小影，现在小蓝比较快的找到了，发生了碰撞，哎呀，你自己能起来吗？第一比赛第二，哎，刚才是，哇，他翻出来了，哎呀，好，现在就很为难了，很为难的。我想问一下加裁判，我们是不是看到小蓝刚才顶了小影一下？看到了，非常明显。但是他又确实先到了这个终点，因为规则并没有说不可以顶撞对手，开心就好。对，开心。这个至于他们自己有什么矛盾，他们自己商量解决好了。那我们就打开小蓝背上的这个惊喜，好不好？好，恭喜小蓝获得胜利。好，非常辛苦你了。哇，然后我们感觉到这个智慧新生活近在咫尺。没错，有没有？嗯，太开心了。然后我们希望小影不要难过啊。你虽然没有能够赢，但是你也是最棒的哦。这一次的惊喜我们看到了，就是我们的88VIP 的这样一个福利卡。是的，这个卡呢要好好的跟大家推荐一下，88VIP 的会员开通之后呢，真的能省非常多的钱。那我算过一笔账啊，首先呢，它是吃玩听看买一卡通，你能够享受到网易云音乐、优酷、饿了么等等会员，那这些 APP 的会员费呢都省下来了。那另外的话呢，还有各种品牌店铺的专享的大额优惠券，以及百万商品都能享受的折上95折。那现在开通呢，还有618专享的520元起的大额消费券，这样加起来轻轻松松呢，可以省掉1000多块钱。是的，我知道呢，现在很多朋友都已经是88VIP 会员了，也推荐给更多的朋友们，赶快去开通88VIP 会员来享受福利。那此刻开启的第二重福利呢，请注意是20万个红包送给大家。现在打开淘宝 APP 摇一摇，20万个红包开不停，最高可以获得6180元。朋友们，是20万个红包哟，请大家马上打开淘宝 APP 摇一摇，来，3、2、1，
一起摇。不仅如此呢，本轮还有天猫精灵为大家加送新品大奖，天猫精灵智慧屏，追剧带娃样样行，福利越来越丰厚，开心夜就是要开心一整晚。好了，接下来要打开的这个惊喜舞台呢，我们听到两个人要合体呢颇为兴奋，有非常多的朋友呢听到他们两个人要一起表演的时候呢，有一种我的青春回来了的感觉。其实真的非常的感慨。